欢迎来到频道 Daily Star News， 订阅频道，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。我们今天的时事通讯涵盖以下内容：雨凤到现在还没录，赵丽颖应该又要上场了。男主颜值比林更新也不逊色。媒体瞬息万变，但在我看来，影视剧其实还是需要看85后花旦的。不管是30多岁，不管是妈妈，对比鲜明的小花，年龄优势都少了，但是长相却一点都不难看，而且出乎意料，真的很迷人。杨幂、刘诗诗、赵丽颖、刘亦菲，不说电影，光是新剧路透社就主动卸下了几条路之外的青春之花。尤其是赵丽颖，当之无愧的大众女神，在生完孩子归来之后，她演绎的大量作品都是好评如潮。从有飞到谁是凶手，从欢乐到万家到还没红牌的野蛮发展，没有人是万众期待的。显然，尚未完结的星与凤已经引起了无数人的关注，在传播之前处于盛行状态。凤星是赵丽颖继孕育后第2部回归影视剧。最初，鉴于第1部作品中的勇敢女性大多处于鸡的状态，因此并没有受到粉丝的青睐。随后，路透社大吃一惊，从拒绝到焦躁不安。作为34岁的母亲，赵丽颖在分居后的状态更是一飞冲天。她除了觉得自己很傻，还娇嫩到让人移不开视线的程度。显然，凤星的魅力不仅在于赵丽颖是个勇敢的女人，还有林更新是个传奇。看很久以前的《楚乔传》，林更新和赵丽颖这2个 CP， 满场都是喜气洋洋。对《楚乔传2》的悲叹，终于在凤星中得到弥补。和赵丽颖一样大的林更新，一度被人群吐槽说年纪大了油腻。突然，在星与凤的路透中，他那慵懒而富丽堂皇的模样，让人忍不住让人眼前一亮。这个状态还真是不错，凤星同样完全值得期待。时至今日，星与凤仍未被录入。与杨幂的《狐妖小游》、刘诗诗的《关山一面》一起，是大众最期待的合奏影视剧。我觉得赵丽颖加入凤与凰的团队，应该对凤凰有了新的认识。我的想法是，在拍完凤航凰之前，赵丽颖应该再接一部戏，男主的颜值和林更新相比也不逊色。有瓜主说电视剧《3棵树》要拍了，掌门人是郑晓龙，基本的艺人大概是王景春、赵丽颖、任嘉伦。由于赵丽颖和任嘉伦都是知名艺人，所以消息一时转到了网上，同样登上了热搜榜。3棵树的情节围绕着40年的铁路改造和近在咫尺的桎梏，介于2个时代之间。随着时代的进步，英雄们从冲突到共识共同成长。作为85后花旦中的一流艺人，赵丽颖一直被称为大众女神，所以无论她出演多少电视剧，基本上地位都不会太差。看到她被誉为出演3棵树的那一刻，网友们也开始着急了。不过，截至目前，3棵树已经拍成电视剧，而赵丽颖的冠军头衔也只是网上传出的消息。不管她是否承认了内容，同样需要看后续的权威声明。每个人实际上都需要理智的吃瓜。很显然，如果赵丽颖真的再一次帮郑晓龙出手，众人都会支持的。长期来看，和赵丽颖打过球的艺人不是特别有名，就是新人，颜值基本不差。根据网上对3棵树的了解，赵丽颖的男主嘉伦在颜值上与林更新相比并不逊色。林更新长得又高又好看，身上的化学物质都在爆炸，然而任嘉伦却是独一无二的。他有一张迷人的可爱的脸，有一个非常丰富的性格。和赵丽颖合作的味道应该是独一无二的。任嘉伦很有魅力，是那种一开始就能吸引人的男艺人。他的性格深沉，眼里有大量的水稻和山谷，他在大多数影视剧中的画面都不会让人觉得没有参与感。用粉丝的表情来描绘任嘉伦，那就是一个骨子里遇到过事情的人。看到任嘉伦和赵丽颖合作的爆料，粉丝们纷纷站了起来。绝大多数人说他们渴望锻炼，而不仅仅是在网络上。
可以肯定的是，无论是现在还是民国，无论是城市剧仍然是长剧，赵丽颖和任嘉伦的演技和精准的颜值已经超越了看点。如果有合作的风险，这并非总是不可能的。当然，这个级别的信息最容易在 Internet 上展开。赵丽颖和任嘉伦是否会无形中集体作画，是后续的事情。但由于偏爱这两位演员，作者继续寻找他们是否有可能集体行动。光是想想就让我很感慨，你不相信你学过吗？02陈翔如碎屑，央视采访程毅，你如何看待这部剧的耻辱？你是如何解读多个角色的？这个暑假让目标市场从一开始就追逐到放弃、滥用到无法自律的因素的电视剧集，大概就是《沉香碎》《沉香重华》吧。7月20日晚，《沉香》毫无预兆的空降，连发5集，让期待已久的香友们大呼过瘾。沉香如碎，沉香重化分为高低两部分，尤其是高阶元素，特长了应元帝和颜丹之间的感情线。她之后的小仙女，从天元元帝到凡人猎妖唐周，再到莲花，敏感又曲折又诡异的情感纠葛。减少因素，尤其主要完全基于他们两个之间的伙伴关系，一起寻找4大神器，查出与魔界勾结的奸细，调查仙魔大战的真相，安抚那些战死沙场的英雄。在放弃中，应援军赶来救场。不寻常的地方，人们自毁的仙灵化作结界，时刻守护着3界和他们的挚爱。作为具有对称美学天花板的历史木偶童话故事，沉香如屑，沉香似花，同样可爱的服饰，炫目的现实生活展示，也在 Netflix 上带来了许多汉字到中国。各具特色的亚文化和艺术作品在世界各地展开，一股中国历史神仙风潮席卷泰国和众多欧美国家。沉香俱乐部结束后，央视对程毅进行了一次精彩的采访。您如何看待这部剧的耻辱以及对多个角色的诠释方式？程毅分享了一些他自己的观点。Q 在沉香如屑、沉香重化中，他们最大的魅力是什么？你有哪些改进？ A 应远和唐周各有各的特点。应远一直守护着这个领域，倾向于为那些不寻常的地方的人牺牲自己。他心中有着无比美好的爱情，却也是众多神官中最年轻的皇帝。在拍摄方法中，我和编剧和导演商量后，决定把他的一些可爱的一面，包括翻乌龟什么的，体现出他是神人兼备的人，而唐周是深情的、不悔改的、侠义的、沾沾自喜的、恶毒的。您自己的触摸布局可能会在表演中传递，包括唐氏翻白眼或一些小表情。问：成长方式中最重要的方面是什么？ A 我认为热情是最重要的方面。如果你想要他，你崇拜这个男人或女人，你为这个男人或女人付出了多少？你做了什么样的尝试？目标市场真的能够看到他。我假设最重要的方面是真实的扮演他的方式。这个事实必须能够激发目标市场，因为每个人都知道听、看和感觉实际上是最基本的，很特别。所以我假设一个男人或女人的厚度是你认得越深，表达可能就越正确。问：你认为你对读脸的研究是什么？ A 这是一个演员必须做的，但是在方法里面真的会更难。我不断地告诉自己，这个功能会与前一个功能不同，还是会与前一个功能不同？重复。但事实上，它规定的可能性是特殊的。它的剧本、人物、角色都很特别，对手的演员也很特别，所以你对表演肯定有特别的感觉。所以我假设读脸必须是每个人的心态方向的男人或女人。当然。问：有什么需要我通知您的？ A 我想告诉年幼的孩子们，我是这样过来的。我以前觉得很嚣张，很热血，我什么都不怕，当然是这样。年轻人不应该害怕失败，你要相信你能打败他，这样你才能迈出这一步。Q 中秋节吃什么包馅月饼？ A 各种口味我都吃，不挑食。你喜欢什么我就吃什么。中秋节快乐。
程毅演过很多角色，比如让人过目不忘的辛酸司凤，神秘帅气的小哥哥张起灵，骗了观众一大篮眼泪的小九，天天挨打的可怜的小朱棣，被虐死的樱原唐周，活面无表情的恶渣爹。感觉每次程毅对人物的诠释都特别精准深刻，总是从不同的角度去诠释，总是在原地找到人物的灵魂，赋予人物生命。难怪有网友说，程毅的每一个角色都是活生生的，是他一点一点分解自己塑造出来的。看他的作品，总是给人一种他不是在演角色，他就是角色的错觉自己。演员对角色的喜爱是无法掩饰的，在生活中，程毅平时是个单纯的人，总是反应迟钝，但一谈起演戏，他就两眼放光，手舞足蹈，滔滔不绝。虽然长相不惊艳，低调，从不推销自己，但相信这个眼里有光，心里有爱的男孩，总有一天会实现自己最大的梦想，登上人生的巅峰。最后，送上一张即将上映的剧集海报，祝这个神奇的宝藏男孩一切顺利。03，多亏了赵丽颖的招募，一口气让很多配角走红，但公主抱其实是败笔。如果说有独眼的《楚乔传》，那一定是赵丽颖，不仅一举拍了很多配角，还让自己稳稳地站在了流的顶端。而且要说里面最难让观众对等的角色，肯定不是燕洵一个。作为一个衣冠楚楚、怒发冲冠的少年的存在，不仅可以一个人执缰，还可以一个人勒死马。但这样的一个好角色，却是赵丽颖推荐窦骁来的。本来窦骁已经收到了别的书，想推荐赵丽颖演这个角色，但当时他已经接了《楚乔传》，所以趁机请了窦骁。窦骁也好，没有辜负赵丽颖的期待。演员前期的莽撞明艳，后期阴暗多疑的性格，都被演绎得恰到好处，尤其是剧中的骑马戏，更是让不少演员望尘莫及。当初被邀演宇文玥时，林氏看完剧本的第一反应是拒绝，担心自己不能演冰山一角，又怕自己瘫痪了容易被骂。但一听说搭档是赵丽颖，立马答应出演。王彦霖饰演反派宇文怀，静涵饰演赵西风，都是赵丽颖推荐入队的。而他们也以精湛的演技俘获了很多年轻女孩的心。可见赵丽颖挑人的眼光真是太棒了。如果赵丽颖把《楚乔传》看完了，观众的执念会不会少一些？而且我猜《楚乔传》到现在一直是很多人的用意。不仅原著只拍了一半，就连大结局也戛然而止。直到现在，林更新饰演的宇文玥还在冰壶里泡着，而整部剧都在为楚乔的人生做铺垫，而是抓住了观众的胃口。就连赵丽颖都后悔没有拍到楚乔最精彩的部分，因为结局太草率，很多观众吐槽不值得赵丽颖努力。最初，为了表现楚乔之前疲惫的形象，开拍前她进行了专门的健身训练，本就骨瘦如柴的女人减掉了8斤，以配合经纪人的名字。在拍摄过程中，他还要求更多的打斗戏，因为只有这样才能表现出抵抗之路的残酷，尤其是在沙漠中拍摄狼群的场景时。赵丽颖虽然没有和真狼交手，却是实实在在的被拖着走，虽然受了很多伤，但她还是坚持要亲自上阵。难怪赵丽颖在接受采访时说，《楚乔传》是她拍过的最伤脑筋的一出戏。《楚乔传》之所以能大火，除了赵丽颖的演技，其他演员也功不可没。是赵丽颖太重，还是林更新太弱？为什么1.86米林更新，而且经常健身的抖音也撑不住80斤的赵丽颖？拍摄《楚乔传》的时候，赵丽颖为了演好楚乔这个角色，在拍摄打斗戏的时候，想要让自己的身姿更轻一些，开拍前就瘦了8斤，到真正开始拍摄时只有80磅。但即便如此，在拍豹公主戏的时候，还是因为胖而被林和窦嫌弃，豹公主简直就是死刑。最后导演组只好让赵丽颖把她放在包厢里，让林假装只拍她的上半身。就连一向苗条的蒂丽热巴也经历了同样的事情。在拍摄3生10生桃花时，身高1.9米的高伟光连公主抱抱都撑不住几秒，还偷偷对着镜头吐口水。但其实也只有90斤，只能说这些男明星真的应该锻炼了，
当然也有身材和实力的代表，比如白敬亭、吴磊。虽然看起来瘦，但是把妹子抱在了他的怀抱，却没有丝毫的疲倦感，这是演艺圈公主抱的典范。希望其他男星好好学习。